来北京住院的第一天，竟被吵得一晚上没睡着。你昨天晚上睡得怎么样？睡得一点都不好，不舒服，躺那个床也不舒服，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这个床我觉得很舒服呀，那你比我那个小陪护床那强多了呀。反正我没睡着。没睡着吗？我这都头疼。但是我昨天晚上可看见你睡得呼呼的。不可能，我就是没睡着。不可能，我一夜都没睡着啊！我有视频为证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这么吵，他都能睡得呼呼的，还不承认。现在是晚上1点30，看一下，睡得呼的，再听一下我周围的声音，再听一下阿姨这个。我实在是睡不着呀。睡得很香。我是被吵得一夜没睡呢。是你废话了吧？还不承认？我为什么感觉我一夜都没睡着呢？那可能是那一回我困极了就睡着了呗。哎呀，这个住院又不像在家里头，对吧？这些都难免，房间里住的人又多，每个人的病情的轻重又不一样，那只能互相体谅呗。哎，我看完了，有啥别有病。那肯定。突然感觉到我病好了呀。病好了啊？那要不咱手术都行肺癌？我不管这么一说。哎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那肯定来了，咱肯定要把病看好，对吧？坚持2天。坚持一下，实在不行晚上戴上你的耳机。啊，晚上你就用被子把你头蒙上，行吗？